上香辣脆。这个肉就香了。太香了！丹拿红薯粉，红薯粉皮，看，自己做的果然更好吃，口感特别好。咱们这个是纯红薯粉啊，都这样一片一片的，软糯口弹，劲道爽滑。加上我们自己家的这个剁辣椒，特别香，特别好吃啊！那红薯粉皮啊，一看的时候它是这个样子。对，都这样一片一片的啊，一片一口，对吧？它也叫枇杷粉。拿去涮火锅呀，炖肉吃呀，就这样煮来吃，或者是炒菜都可以，爆炒都可以，炖汤都行。但是一斤装啊，它的配料只有红薯、淀粉加饮用水，就是纯的。这边有做法啊，凉拌啊、爆炒、炖汤、火锅的4种做法，这上面全部都有，好吃这个。一口一片，哪个人都满意。它口感真的特别好，特别是你下火锅的时候呀，下起来特别好吃。你家里面做的什么炖菜，你多留一点汤，这个红薯粉不用泡发，直接下去一起炖10分钟啊，就差不多了。对，炖鸡、炖排骨啊，炖鱼头之类的都是可以的。对，只要是炖菜都可以去炖它。来个鸡蛋。如果你们是做炖菜的话，你一定要把那个红薯粉多放一点汤啊，因为你炖好之后，它还会吸收你的汤汁，不要把它吸干了就可以了啊。吸干净的话，它容易坨在一起。
因为如果像我们一样煮来吃的话，你煮小碗煮20片，你数一下；煮大碗煮30片，我这一碗30片，口感特别好。太好吃了！好久没吃过辣脆骨了，这辣脆骨是真的很好吃的。以前炒的辣脆骨都有点硬，后面的叔叔跟我讲，这个辣脆骨用高油锅压一下再去炒好吃一点，筋筋特别软啊。喜欢脆一点的，你就是焯水焯3-5分钟就行，对，然后爆炒一下就可以了。喜欢吃软一点，你可以用高压锅压几分钟。就用压几分钟，它一样是脆的，这口感不一样。高压锅压6分钟就可以。一袋是120克啊。对。它的配料只有猪脆骨跟食用盐，就这2样，好好吃。下8加1很合适啊。这个是用干瓜柴火烟熏的，它那个有腊肉的香味。这样炒好吃多了啊！这道菜就是当零食吃的人，吃下去很多。好吃。